讲说娱乐从零开始，人气明星，一位靠着自己慢慢发展成长的新一代男歌手，张杰的歌是曾经一代人初中或者高中的回忆，对于很多90后来说，绝对算得上一个非常熟悉的名字。他已经出道了十几年的时间，用自己的行动证明了自己是一位靠能力的歌手。他这么多年以来也是逐渐成长的过程，这也是为什么有原来越多的人喜欢他的一个重要原因。他已经不仅仅是在国内开大型活动，而是在国际范围内举行演唱会。有人喜欢问他现在到底有多么大的成就，但其实他只需要做好他自己，不要在乎外界的评价就好了。以他自己的实力不会比别人差到哪里去，毕竟他在春晚上表演的节目是整场晚会收视率最高的几个点之一，这可以说是对他实力最有效的证明。还有人说他是靠着自己老婆的名气去扩大自己的人气，但他二人之间的感情我们又如何去得知呢？我们可以做的只有羡慕和祝福。他也有很多的黑粉，但是他自己非常看得开，说黑本是没有办法避免的，刚好有了他们的存在，自己才能一直鼓励自己，不断的提高自己。而且他在这几年的时间里可以说是大有作为，他为很多大火的电影制作歌曲，从侧面证明了他的能力得到了很多人的认可。如果他没有匹配的实力，又怎么能有今天？反着看有黑粉说明他的发展非常的不错，他也参加了很多节目，在里面当老师或者是特邀人员，这也足以说明他在乐坛中的地位，是一位不仅外表出众，能力也非常出众的歌手。在很多粉丝的心中，喜欢上他一开始可能是因为他的外表，但是现在一定是因为他的特别的能力，更重要的是他自己的人品。他不管是对自己的家人还是喜欢自己的人都是十分的好，所有有越来越多的人喜欢上了他。他可能一开始的天赋并不是非常的好，但是他一直在用自己后天的付出去弥补自己先天的劣势，他的基本功都是非常的扎实，而且开过很多大大小小的演出会，但是他自己也有着一定的不足，不经意间已经过去了十几年的时间，说他是最好的，但是总觉得他仿佛差点什么，说他不够大牌又是不现实的，总是处于一种不是太火的状态。在这个圈子里，有的人是天生就有着很高的天赋，无论是做什么事情都非常的轻松，但有的人付出许多辛苦才能得到和别人一样的地位。当初有一个选秀比赛，他拿到了冠军，论实力他是绝对没有问题的，但是无论他从歌曲种类方面还是出场方式方面，他缺少着一种霸气，但是他的努力被很多人看到了眼中，所以他后来事业的发展也算得上是比较顺利。而且他自己是一个非常有想法的人，同时也有着普通人没有的一颗恒心，只要是他认定的事情他就一定会去做下去，这是值得很多人去学习的。他其实是完全靠自己独自走上来的，不像现在的很多人可以接受到系统的课程，他能从一个普通人走到现在的地位是非常不容易的。他最吸引人的地方还是他的性格，